取点冰，回去化点水拖地用。最近太冷了。来了真是时候，干完活你就来了。没事干，找你串串门。凉菜。今天天气冷，咱吃点热乎的暖暖身子吧。这是我自己做的刷子。就吃这个臭宝螺蛳粉。嗯，好。这里面料包还挺多。肉切好了。挺香的。先吃这点，等会儿不够再切吧。行，嗯。好了没？你看这腐竹比我手还大，啊，太香了，吸满汤软乎乎的，一咬就爆汁。裹着汤汁吃，每口都辣了够味儿。配菜都是大块的，太满足了。冬天来上一顿螺蛳粉可太爽了。喝点奶茶。我再来一碗。你多吃点。好。哎，这啥？这是我前2天剪的羊毛。你还不回家？回家也没意思。哎，你快回去吧，老光棍。真好。